晚上十点钟，欢迎大家加入今天十点上新闻。大家晚安，我是秀莹。好，现在开始，我们要看到现在台湾国内已经出现了首起死亡病例了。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也公布了国内第23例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是首起死亡病例的这名白牌车司机的60岁妹妹。所以呢，加上早一步确诊的3个人，目前整起家庭群聚感染已经有5个人因此中标，1个人不幸死亡。但是我们说到这个妹妹确诊过程可以说是一波数折的，我们稍微整理了一下整个时间轴。在这边1月27号的时候呢，白牌车司机的妹妹呢跟大家一起吃了过年团圆饭，然后在2月5号的时候，突然之间她就出现了咳嗽还有上呼吸道的一些症状，比方说呢她还有心律不整、喉咙痛等等。然后在2月17号的时候经过住院治疗，在19号他才确诊。而且呢更夸张的是什么，其实他第一次采检的时候呢呈现是阴性的，然后呢第一次采检时间是17号，到昨天第2、第3次采检都是弱阳性，所以病毒量其实都没有很高，直到呢第4次采检的时候才是阳性确诊的。另外我们聚焦其实呢整个1月27号的团圆桌到底大家是怎么样做的呢，比方说呢这一名已经死去的白牌车司机当时坐的位置在这边，2月15号的时候已经不幸死亡，因为并发了败血症。另外其实他的妈妈呢也都是确诊在17号隔2天的时候确诊，甚至是坐在他旁边，然后呢妹妹是坐在这边，还有这外甥女婿也是不幸中标的，他们是坐这样的对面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只不过现在大家都在问哦，其实因为呢只有儿子跟妈妈是住在一起的，其他人都不是住在一起的，所以很有机会都是因为吃了这餐饭才因此中标，说的就是妹妹还有外甥女婿。有可能过年聚餐的时候呢这11个人同坐在一起，所以有没有可能出现接触传染或者是飞沫传染呢，都还有待进一步确认。但是可以知道的是呢，目前11个人吃饭，可是当中你看到他妹妹还有外甥女婿以及弟弟，这些人其实都已经中标了。之后呢，钻石公主号现在已经沦为了小武汉，因为呢当中确诊人数还在不断的飙升。那么乘客呢，其实也是陆续开始下船了。台湾除了5个人确诊必须在日本医院救治之外呢，另外5位国人其实也都是可以下船的状态。日本给出台湾的这份名单呢，只能说好像这变数也是蛮多的。从昨天本来说是20个人，后来变成22个人，然后加上2名船员还有1名魔术师，所以呢总计是25个人。而其中下船这5个人，其实也有被媒体直击。你看呢？他们全身都是包紧紧的，包括防护衣还有呢整个口罩，大家都是全副武装的下船。而包括呢驻日代表谢长廷其实有亲自到了横滨港这边要协助相关的事宜，还表示呢必须等到所有的国人呢都呈现出阴性下船之后呢，最快21号呢大家一起包机回到台湾。返台之后呢，其实呢这 SOP 没有那么简单，因为你还必须要去医院这边做检验，再度接受台湾的医院检验，还有隔离14天，而且必须2次检测结果都是要呈现阴性性的，才会呢送这些人到他们住家附近的隔离所，你还要继续被隔离。只能说现在都必须要做到滴水不漏。但是在船上的这一名魔术师呢陈日升，他就有话要说了。他说日本政府到隔离期满的前一天18号下午才对自己做筛检，结果出炉才会呢拖到现在21号，批评说现在日本的动作会不会慢半拍啊。稍微分析一下了，为什么这一次日本防疫会被骂翻天呢？主要是因为这日本防疫这一次呢好像真的是漏洞百出，不像台湾做的如此谨慎。目前呢整艘船呢621个人确诊，其中500个人在今天下船，日本当中就占了247个人是因此中标了。但是你看到日本的厚生劳动省怎么说的，他说经过检测的人如果你是呈现出阴性的话，直接判定说你是没有感染风险的，所以呢你就可以直接搭乘巴士之后呢到各个车站，然后呢再转搭大众运输工具回家。可是问题来了，你这样的判断标准会不会有点太松了呢？检测只要是阴性没有和感染者接触过，不像台湾呢还必须要求要隔离14天，外加检测2次，2次都必须是阴性才可以放行。日本的处理方式呢太怠惰也太慢，所以被大家骂。另外我们看到在美国这一回呢，其实也是日前2架包机撤回了328个人，而确诊中标的77个人也是留在日本这边来治疗。但其实呢就算当中315个人呈现出来的结果是阴性的，还是必须待在军营这边来进行隔离，而且隔离时间也都是规定的14天。而其实就在所有人坐上飞机的那一刻，最后第2次的检测结果才出来，其实传出当时机上有
是三个人已经中标确诊了，可是已经为时已晚，因为大家都在飞机上嘛，所以呢只好统一部飞机把大家载回去，然后在国家级的隔离中心这边来隔离。那么其实事后有乘客抱怨说，当时都不知道其实坐在你旁边的也许就已经是被感染者了。美国 CDC 就说了，是三个人呢大多都是无症状的，但是问题来了，其实传染风险还是蛮高的啊。因此呢 WHO 呢现在要求美国必须持续的关注。上面呢几乎是每七个人就会出现一个人中标的情形，只能说呢这感染的范围实在是太大了。对于公主号上面的防疫呢，其实连日本专家自己都看不下去，比方说像是这位直接跳出来拍影片告诉你里头的真实情形，日本感染症状的专家呢这盐田健太郎，他拍影片他爆料说其实他自己有进过钻石公主号，甚至还说呢其实船内的情形蛮悲惨的，就算不小心中标被感染其实也没有办法。哎，为什么？因为他说里面的状况呢让经历过 SARS 还有伊波拉病毒的他都觉得好恐怖哦。不但说呢检疫人员的防护衣还有口罩呢其实有些人是有戴的，可是你看到这个画面呢这个照片当中有些人他是完全没有戴的，只有戴个简单的口罩而已，但这样还是容易被传染被中标。甚至有一些发烧的病人都是自己走到医护室，哎，因为上面的医疗人员根本就不够嘛，所以你自己发烧你只可以顾好自己的身体。基本上呢一般的船上都应该做出红区跟绿区这样的隔离，也就是把感染者跟没有被污染的区块你要做分开嘛。但实际上你看到船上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都是开放式的空间，然后大家都是乱成一团，患者跟健康的人都没有被完全的隔开。所以盐田说了，他甚至在船上有跟患者擦身而过，其他人觉得很稀松平常啊，但是他觉得很惊讶，想说呢跟着厚生劳动省呢稍微建议一下，就没想到直接被赶下船呢。他本来想说这隔离有问题，有一些建议想要去提，可是没想到对方露出很厌恶的表情，还很冷淡，甚至呢要这医疗团队直接下船，让他对这日本政府隐瞒事实，他觉得很可耻。好，看到晚间最新北市府发布疑似新增的美丽居家检疫失联的案例，不过其实目前都还在追踪他的下落。为了继续防堵疫情呢，行政院的副院长陈其迈很严厉的说，被检疫隔离者呢绝对是不能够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的，不过就怕遇到有人是需要就医，北市府因此提出了防疫计程车的想法，来再送这些呢受限制的隔离者。台北市副市长呢黄珊珊就在今天表示了初步规划是采取这包车的方式，才不会影响到一般的民众。但是整场疫情究竟是从何而来，潜伏期又会多久呢？依旧是很多问号的。曾经收治首例病患，就武汉经营潭医院的医生对 BBC 的记者透露了，这名零号的病患其实是一名70岁卧病在床脑梗塞的患者，所以他其实是也没有办法去这华南市场，也没有所谓的接触史，那到底又是如何被感染的呢？此外，中国河南通报一名感染94天才发病的患者，是这个病毒的潜伏期到底又会多久？中国抗疫专家呢钟南山说，他自己其实也不是很清楚，他轻松做回应，他说也不奇怪，因为往往都是有例外。还在无限的烧下去，北海道就在今天新增2例，所以总计4例。根据了解呢，这名患者呢他其实患病之前也没有出国旅行，所以是没有旅行史，甚至也没有跟其他确诊的患者做接触过，所以因此现在不排除日本也出现了社区感染的可能性。另外呢，公主号下船的日本民众呢竟然是就地直接解散，所以让外界很担心，说难道呢要共享病毒吗？日本的防疫措施让大家捏把冷汗啊。我们稍微整理一下各国的病毒数字，在日本这一边已经有79例，甚至呢死亡有1例。另外今天晚间最新的新加坡原本是81例，但是晚间9点多的时候又新增了3例，所以新加坡呢今晚最新数字84例。从日本转到韩国这一边，根据南韩媒体最新报道指出呢，南韩大邱地区呢出现那么一位超级传播者 Super Spreader， 他有可能是超级毒后吗？因为15名跟他有做过接触的人士呢目前通通都是中标的。收治这名案例的国家定点医院大邱庆北医院呢，因为很担心说会爆发这院内感染，所以呢先行决定呢把这急诊室给封起来了。这名超级传播者他是谁？他是南韩第31例的患者，而且是一名
61岁的女性，同时2019年12月之后，其实她就已经没有出国旅游的经历了。然后在1月底的时候，她曾经有来到首尔这里，然后之后呢又回到大邱呢，在2月7号的时候呢，因为发生车祸，所以去住院，当时就来到医院这边来就诊。2月10号的时候呢，她出现了发烧的症状，而且是持续发烧，流感测出来的结果呢是呈现出阴性的。15号还跑去参加婚礼，16号还去做礼拜，所以你看呢，同时间她去上班，甚至呢又去教会做礼拜，直到18号才确诊中标。现在跟她同一个教会的14名的信徒，大家都被感染了。还有当时她车祸不是去医院吗？所以呢，医院一名员工也是跟着中标了。另外呢，还有疑似呢，首尔的城东区这名77岁的男子，也疑似呢，好像是被他传染到了。除了这大邱庆北医院之外呢，其实附近我们看到临近的这两家医院呢，通通急诊室这边都是呈现出完全封闭的状况。南韩的防疫部长就说了，这个教会呢，其实已经发生了超级传播事件，因为一个人直接传给了14名的信徒，要来追查接触过的所有的信徒，只要医生你判定说是可疑的症状，立刻就可以直接帮他做筛检，就怕整个社区感染，已经一发不可收拾。住呢，目前已经有6名的医护人员因为疫情不幸死亡，当中还包含了这一位最早呢是发现说有病毒存在的李文亮，还有武昌医院的院长同时感染上了肺炎身亡，其中还有一名武昌医院的护士，他的名字叫做柳凡，经过2次抢救呢，最后还是不幸死亡。现在大陆媒体也证实呢，这名护士他就是大陆导演常凯的亲姐姐。面对疫情呢，中共还不忘大搞这形式主义宣传，涉及到女性议题就被外界给虚报，认为说在作秀吗？尤其是甘肃省发布那么一群白衣天使呢，大家被剃头发整装出征影片，特写着女性医护人员被剃光头的过程，更是被骂翻。提到整个中国的经济不少台商其实连带受到影响，鸿海富士康中国的厂房呢，可以说复工的情形好像也是大不如预期，很多人都觉得好害怕，不敢复工，不敢回去了。富士康呢，在全中国的39个城市其实一一都有设厂的，比方说光是深圳还有郑州的2个厂呢，就有高达40万名员工那么的多。那么其中的郑州工厂呢，还被誉为是 iPhone 城。为什么叫 iPhone 城啊？因为呢，全世界呢这边的产能其实就占了50%，也就是占了一大半，甚至呢每天可以组装50万台的 iPhone。 只不过呢，主要是因为现在疫情都还在发烧嘛，所以大家都不敢回去工作岗位上面。1050名员工呢，现在大概只有200多人回到生产线这里，然后导致呢整个产能大大不足的情形底下，恐怕呢得拖到3月才可以正式复工。那么富士康呢，因此他们祭出了新招，因为他们认为说有钱可以使鬼推磨嘛，你看到防疫返岗呢给你钱，也就是说所谓的激励奖金是什么，每个人大概呢，如果你回来工作的话，会发你1.3万的台币。但是前提是什么？前提是呢，其实呢，你不能够是外省市的，还有呢，信阳啊以及驻马店这些疫区呢，通通都不能来。另外还有就是，如果你要来应征的话呢，首先还要去查一下你30天的定位行踪，因为就害怕你是从疫区这边来的。还有就是呢，非正中级的话呢，你还必须一口气先隔离7天之后才可以来上班。回呢，有钱还必须有命花啊！这一次呢，疫情冲击的情况底下，全世界500万家公司其实都受到影响了。甚至我们特别标注在这边，其实1000强的企业当中，有938家的企业呢都有被波及到。如果呢，在 Q2 之前第二季呢，这疫情都还没有持续降温的话，中国的 GDP 增长率很有可能会直接降个3%，全球的世界增长呢也会下跌1%左右。还有就是我们特别罗列了5大重灾行业，哪些行业影响可能会比较的深？比方说，像是服务啊、批发、制造、零售还有金融这些行业其实都会受到影响。而中国疫情呢影响的区域，像是你看到这张中国地图，其实色块越红的地方就是疫情呢其实越严重的地方，其实占了全中国的商业活动的90%。也就是说疫情区呢其实大概都是活动整个商业活动比较集中的地方。比方说这一回美国的苹果公司呢，因为这一波的疫情影响，苹果财报表现也是非常疲弱的，而且有可能呢 Q1营收很大机会是没有办法达标了。甚至你看哦，除了据传呢苹果恐怕将会评估要撤离中国的生产线之外呢，还有今年春天这平价版的新 iPhone 恐怕呢也会难产。
海军陆战队在这个星期发布的消息，这美国北方司令部正在执行计划，为新型冠状病毒可能会在美国爆发的大流行做好准备，包括全员检查而且隔离疑似感染的士兵。22号呢，有到过中国澳门香港的士兵呢，必须要在管制区接受隔离14天。由钻石公主号搭乘专机回到美国的300名美国乘客，同样必须在加州还有德州的空军基地这里再度隔离14天。近呢，哈佛大学那么一份病毒报告指出呢，新加坡对武汉肺炎的检测水准呢，其实已经达到这黄金标准了。如果其他国家跟进呢，跟新加坡采取同样的检测标准，全球确诊病例数将会多出2.8倍。播晚间最新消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国内第24例的武汉肺炎确诊病例，她是北部一名60多岁的女性，但是她近2年其实都是没有出国史的。1月22号呢，她出现了发烧还有咳嗽的症状，甚至呢4度到诊所这边就医，因为呢症状加剧，而且出现呼吸急促的现象，所以在29号晚间前往医院急诊，最后确定她的确感染上了武汉肺炎疫情。这是我们晚间收到的最新消息，还要带您看到呢。其实整艘钻石公主号上面目前已经有5位台籍旅客感染，也因此呢，指挥中心就在今天宣布，2月21号下午将会派遣华航包机接走船上的台湾人，机上防疫更是要采最高规格，除了大家身上要全身穿防护衣，一个人坐一排之外，4小时的航程当中是不会供餐的，禁止走动，甚至还准备尿布让大家不用上厕所，减少接触。今天晚间的疫情最速报整理给大家了，钻石公主号邮轮爆发了500多例确诊，日本政府呢决定让所有人都要下船，而香港政府也正在安排包机示意要来撤侨，预估在凌晨1点45分从东京羽田机场这边来起飞。不过呢，中国驻日本大使馆在今天也宣布称呢，说下船的中国同胞将会一同包机回到香港，所以引发了疑惑，莫非呢除了350名港人以外，中国籍的乘客也会一起飞抵香港吗？那其实对此呢，现在呢，这港府也做出回应了，有5名这澳门居民其实也是在船上的，如果愿意的话呢，一块来撤离会帮忙。据说这包机上面到底有没有中国旅客，现在港府还没有对外做出正式的回应。我们带大家聚焦，现在每个国家都在抢口罩，价格也变得很贵。不过现在呢，包括疫情重灾区的武汉这里，一线医护人员大家都没有口罩可以戴了，可是外界爆料说，其实武汉的红十字会这边收到好多好多的口罩捐赠，但为什么就是到不了这医护人员手上呢？这些口罩去哪里了？另外呢，这日本前首相呢在推特发文说要捐100万个口罩给中国，引起日本网友谩骂，说国内都不够用了，还捐中国。影响日本东京奥运是否会如期来举办呢？现在成为外界关注的焦点之一。但是美国总统川普就在今天呢表示说，有收到日本首相安倍晋三提出来的邀约，将会考虑出席东京奥运。我们时间交给雨辰。在的国标女王刘真今天经传住院开刀，而且还装上了叶克膜抢救当中。第一时间，老公新龙做出的回应是误传，大家只不过在做这健康检查。不过医界人士如今证实，目前刘真在加护病房治疗，时间已经超过1个礼拜。根据了解呢，刘真前不久检查出这心脏瓣膜脱垂，依照原定计划入院开刀。院方跟新龙都认为说这也不是太大的手术，应该没有大碍。没想到就在手术过程当中，他的心脏突然之间停止，而且紧急装上叶克膜抢救，目前刘真还没有恢复意识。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国内第24例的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是北部那么一名60多岁的女性，但是她近2年其实都没有出国史。1月22号出现发烧咳嗽症状，甚至还4度到诊所就医，因为症状加剧，而且出现了呼吸急促的情形。29号晚间前往医院急诊，最后确诊是武汉肺炎，也是台湾第24例。感谢你的收看，我是沈永明，拜拜。